寿丰乡立幼儿园北区的分班，因为目前收托人数是30人，在乡代会定期会期间，就有乡民代表建议检讨北区分班存在的必要性，希望能够减少乡库的支出。而目前寿丰乡公所已经公告，在110年将会停止招收学生，不过还是有学生家长希望能够保留就近照顾弱势低收入户的家庭儿童的福利。寿丰乡立托儿所北区分班将在110年6月裁撤，目前的北区分班有小班、中班混龄以及大班生共30位的小朋友。依幼教法规定，每30位小朋友必须要有2位教保员，而光是北区分班的人事费以及维运费用，每年就高达829万元。乡公所希望借由合并的方式，减少乡库的支出。寿丰乡立幼儿园北区分班就有编制2位教保员，然后有收托30位幼童。北区分班也将在110年的规划裁撤，停止收托。那也请目前就读的家长，在明年的6月底以前转到邻近的学校就读。寿丰乡公所目前公告，北区分班110年6月将裁撤。寿丰乡立幼儿园也呼吁北区分班目前就读的学生家长能够找住家附近的学校就读，避免幼儿的权益受损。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